苗栗健检单位查结位啊，正举办健康说明会，利用换礼物的手法来去闹大人，佮拼命推销爱买正贵的健康食品。一盒本来只要200元的外口的纳个，卖予老大人2500元，短短两个月就赚900万。即间伫苗栗市的徛街内底坐了几啊十位老人，因拢是要来摕到七点换免费生活用品的。严格离开了后，就真侪不少业者想要诈骗的对象。看到警察突然间出现，这老人也拢惊一个。还有事？不是这样子的意思啦。我让你来配合，等来下一下子的啊。啊，我唔买你的产品，来得我送你啊，我看药。检警甲卫生局人员伫个仓库内底抄出一包一包的健康食品，其实因的进货价钱上贵不到1000元，还佫卖予这老人，卖到八倍的价钱。我们会跟你讲是在哪里有产到东西，相信你要尊重。现在的十波人透过举办健康说明会，招老人来买这假造的健康食品，一盒成本200-300元的纳豆，骗社区老人一盒就卖2500元。而在说明会过程中，业者甲员工就用半强迫的方式行销，两个月来至少赚了上100万元。那这种说明会都是以老人家为对象，那刻意排除年轻人到场，那甚至以高于成本价8倍的这个高价来卖出，哦，敛取钱财。那本署呼吁，购买这个健康食品一定要确认包装盒的外观，哦，有没有健康食品许可证的标章。警方表示，这类不肖业者在台湾大型小店四处走，专门锁定老人为对象，卖这无通过卫生署认证的健康食品。若是发现出来的时段参加这类活动，赶紧主动来检举，以免伤心阁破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